LG InstaFuel 悄悄看变频双门冰箱，它的高度大概是172公分，它上半层这边部分都是冷藏空间，总共是245公升容量。下半身呢，这边它是冷冻部分，总共是87公升，所以呢，它总共整个冰箱容量就是332公升。其实以这个体积的冰箱来讲，算非常大。它就会亮起来，我们就可以看到里面装了些什么东西。它下面这层啊，是他们家另外一个我自己也很羡慕的新科技，它是一个冷藏的水选层，是有一个可以拨的地方，就可以切换是肉类、鱼类、海鲜还是蔬菜部分。我们在调整它这个横杆的时候，其实是在调整它这出风口的大小。所以我就可以帮这个水选的冷藏层呢，做一个很好的温度控制的部分。不管是我要不用那么冷的冰这些蔬菜，稍微冷一点我要冰这些海鲜，甚至我要冰我的牛肉、我的猪肉，我需要比较冷，就可以把它调整成这样子。这个东西其实就是它拿来装水的地方。我们只要把水从这边装进去之后，然后呢放进来。它就会从这边自动的抽水下去，下面注冰块，然后我光放水哦，什么都没做，我就有这样满满一盒的冰块，从此啊，你就是冰块富翁。嗨，我是表哥。之前呢，我们开箱过 LG 的悄悄门冰箱，也是大家在选冰箱的时候心中一个梦幻一品。但悄悄门冰箱一直都有个问题，就是其实它真的有一点太大，对很多人来讲啊，那个冰箱其实根本就装不下。而 LG 啊，在最近也开始正视到这个问题，推出了它全新的这一台 LG InstaFuel 悄悄看变频双门冰箱。那首先我们从它外观看起哈，这台冰箱呢，它的高度大概是172公分，那它整个宽度呢大概是60公分，它深度的部分呢大概是72公分。那整个冰箱在它的侧面、顶面，它是有使用一种像是纹路的材质。那其实这样的材质啊，第一个是可以增加它的散热面积，第二个是啊，这种材质其实也比较好清洁、好擦拭，而且不太容易留下痕迹。那这台冰箱整体的配置上呢，它上半层这边部分都是冷藏空间，总共是245公升容量。下半身呢，这边它是冷冻部分，总共是87公升。所以呢，它总共整个冰箱容量就是332公升。其实以这个体积的冰箱来讲，算非常大。而且它冰箱很平整之外，它也在这边跟悄悄门的这边都做了一个很方便你去开冰箱的一个扶手，你就不需要去很费力的去抓住门板哦，这样子去开很费力，所以在使用上呢也是非常的顺手跟方便。在讲完它外观之后，我们第一个要来看的当然就是它的悄悄门。它就会亮起来，我们就可以看到里面装了些什么东西，就会习惯就是这样一直去开冰箱啊，看看里面有什么，再关起来，这是已经变成一种生活习惯。但是当你用这种悄悄门冰箱之后，你也不会打开来，就是没事就看一下里面看一下里面看一下有什么可以吃的，自己好像晚上也不能吃的这种感觉。那接下来我们就实际带大家从里面开始观看这个产品。它整个门的陈列上啊，它总共是有3层，2个短的，1个高的。那里面呢，我们可以看到它里面空间啊，其实非常的方正，里面可以看到它里面有一整面银色的不锈钢的一个法丝纹的一个面板在这边。那这样的构造就让它非常好清洗，加上它每一个层板都是使用强化玻璃，今天可能放进去食物之后，它不小心洒出来了，它都会很轻松的这样子取出来做清洁，然后再放回去。这点啊，在使用冰箱上面来讲是非常重要的。再来就是过去我们使用冰箱啊，会发生一个情况，就是你把东西放在最里面的时候，它会冰，然后就结冻了；放在靠近外面的时候，它又冰不透，比较快就坏掉了。这是因为传统冰箱其实它的冷对流方式不太好，所以它会有很多温度的死角。那 LG 冰箱它的好处就是它有个技术叫做4方冷流技术。那从这边我们就可以看到它的那个冷流出风口，所以它从这边出的空气之后呢，它会直接被带到去，不会有那种东西冰进去冰得太过或者冰不透的情况发生。他会想说，我这边有4方冷流，但是我的门上面这些东西怎么办？过去那些其他冰箱门的保鲜能力都没有那么好，这也不用担心，因为它特别的把它的4方冷流的风口是住在这边的。所以它除了里面一整个很均温之外呢，它对于门边的它的均冷和保冷能力跟它的加速冷藏能力其实都是非常好的。只要你放在上面盖起来，它马上就可以快速的再重新进入一个保鲜状态。而除此之外啊，它里面还有另外一个你看不见的功能，就是它的智慧变频压缩机所带来的智慧变频精准控温。以传统我们自己的冰箱来讲啊，一个好一点的冰箱，它的控温如果能在正负1度C，其实就已经很不错了。那他们家的技术呢，可以做到正负控温大约在0.5度左右，所以可以更延长保鲜能力。加上我刚讲它4方冷流空间，明显的感觉到跟以前比起来，你的冰箱里面东西保存期限可以拉得更长。那讲到温度控制的地方呢，我们也实际带大家看一下它的操控温度要从哪边操控。LG 他们家冰箱习惯的操控面板都会是在最上面这一条黑色的部分，左边这边呢就是用来切换冷冻的温度，-15、-17、-18、-18
23公5段的温度。那如果是冷藏部分呢，我们可以切换成7度 C、5度 C、3度 C、2度 C、1度 C， 也是5段的温控，那可以有良好的保鲜能力。当然，它里面的整个收纳空间也是很重要的。我们可以看到它里面是1、2、3、4、5，总5层的收纳空间。那它这个宽度呢，大概都是50公分左右。那它以它最下面最长的这个，刚好也是50公分，所以它这一层的话就是50乘以50公分。那它这4层呢，它的深度大概就是39公分左右。我们一般在冰的时候啊，其实冷藏最需要去处理的东西就是蔬果嘛，鱼类、肉类。我们看到啊，它这一层有一个特别设计给蔬果的一个蔬果层。其实蔬菜水果它保鲜能力最重要一点，除了保温之外，还有它的控制湿度的能力。所以市售有很多那种专门保存蔬果的保鲜袋，其实就是用控制湿度这件事情在帮它保鲜。这一层呢，就是等于是一个超大的蔬果保鲜袋。而且啊，因为蔬菜跟水果它的本身需求的湿度其实不一样的。它这边呢，靠近右边这边它有个水果，左边有个蔬菜。这个呢，也就是它的湿度调节阀。通过这个调节阀呢，我们就可以控制这一层对外的封口大小来调整湿度。我们就可以来控制，我是要放蔬菜还是放水果？那我切到蔬菜的时候，它这个洞是封起来的，但是我切到水果的时候呢，它这洞就是打开的，所以等于说呢，我在切到蔬菜的时候，我的里面是一个密闭的保鲜的情况。那水果呢，比较需要透气，它就稍微开一个透气孔在这边，所以其实它光是这一层就可以很有效去保鲜你的蔬菜和你的水果。除了这一层可以放蔬菜水果之外，你的蔬菜其实还可以放在下面这一层。那下面这层呢，是他们家另外一个我自己也很羡慕的新科技，它是一个冷藏的随选层，可以放肉、海鲜、蔬菜3种都可以放的空间啊，它设计很大，还有50乘50的空间在里面。我们看到这边啊，它这边其实是有一个可以拨的地方，就可以切换是肉类、鱼类、海鲜还是蔬菜部分。在它里面这边啊，其实是有个冷气的出风口。我们在调整它这个横杆的时候，其实是在调整它这出风口的大小。所以我就可以帮这个随选的冷藏层呢，做了很好的温度控制的部分。不管是我要不用那么冷的冰这些蔬菜，稍微冷一点，我要冰这些海鲜，甚至我要冰我的牛肉、我的猪肉，需要比较冷，就可以把它调整成这样子。它这样子就很聪明的完成了一个随选层的温度控制。我自己还是超级无敌羡慕有这一层的，因为其实我自己的悄悄冰箱还没有这个设计。其实他们家冰箱啊都有做一个换气过滤的一个设计，用碳过滤的方式去把里面一些异味过滤掉，你的食物的味道也不会混杂在一起，它会非常非常纯净。虽然它只是一个双门的冰箱，但是它还是有自动制造冰块的设计。这个东西其实就是它拿来装水的地方。我们只要把水从这边装进去之后，然后呢放进来，它就会从这边自动的抽水下去，下面做冰块。然后我光放水哦，什么都没做，我就有这样满满一盒的冰块。从此啊，你就是冰块富翁。它冷冻库的设计其实也很棒。第二个是它冷冻库有做加强的保冷能力，可以看到这个门。它有多做了保温设计，所以它的保冷能力会比刚刚上面的冷藏的门还要更好。所以你下面冷冻啊，温度很低很低，负到17度啊，负到20度，你都不用担心它里面的冷气会跑出来。再来就是冷冻库啊，最讨厌的东西就是因为你东西放进去嘛，它里面就是冷冻硬的，很难拿出来。所以它也很聪明的，都是帮你做成这种抽屉式的设计。我肉啊什么放在里面，我就不用担心我拿不出来，不用担心我看不到它在哪里。那除了上面这层之外，它下面也有一整个大抽屉，可以这样拉出来。那大抽屉的部分呢，我们可以看到里面是白色的底。为什么要做这样的设计啊？你在冰东西的时候很长，比如说你的肉还没冷冻嘛，你就丢新鲜的一包这样进去，你说袋子破了，里面会有血水，这边是你不需要把冰箱大清理的一个设计。然后在它旁边还有做这种提把的孔，所以你就可以这样整个拿出来。就是我觉得他们家的冰箱其实在设计上都有考虑到各种灾难发生的时候你会需要应对的措施。讲完它冷冻之后呢，我们再回来看看我们原本还在讨论的控制的地方。除了刚刚我们调整温度的这2颗键之外啊，我们从左边开始看起。这边呢可以看到它有个急速冷冻的一个按键。那旁边这边呢，我们刚刚调整冷冻温度这边呢，你如果不想要继续制作冰块的话，其实你可以长压这个按键，然后呢这个功能它就会关掉。它就会熄灯，这样子自动制冰块的功能它就被关掉了。再来往右边看到这边，我们刚刚调整冷藏温度这个按键呢，那我们长压它之后，像我们刚刚设定好之后，我们冰箱开这么久它都不会叫，这是因为我开启了清理模式。在这个模式下，它除了不会有门没关好的警告之外呢，它也不会再从上方排出冷空气出来，就可以方便我们平常整理里面的物品的时候就可以使用这个模式。那当我现在把它开起来之后，一段时间门没关，它就会这样子不断的发出提示，提示你你的门没有关。这个提示啊，除了会在你冰箱上叫之外，也会出现在你手机的 APP 上。没错这个冰箱它是有支援 APP 的。在最左边这边，我们可以看到 WiFi
的钮在这边。那现在我已经设定好了，就可以直接透过 APP 进来看到里面的画面。那包括它也会显示现在冷藏的温度，现在冷冻温度多少，我也可以点进去直接做设定。包括你有没有开启急速冷冻功能。那下面呢还有一些其他的资讯，就是它有没有显示你目前冷藏的温度跟冷冻的温度是不是正常的。它还有它一个智慧的侦测功能，就是它会分析你冰箱和你生活的一个使用习惯，去最佳化它的一个保鲜能力。它可以大幅增加保鲜能力之外呢，还可以再帮你稍微省一点电。那最下面它还有很贴心的，就是夜间防眩光功能。那它这个防眩光功能啊，就是有时候当我们晚上起来的时候，我就暗蒙蒙没有开灯嘛，这样的情况，如果我们直接打开冰箱，就会觉得冰箱灯光会有一点太亮，有点刺眼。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用它的防眩光的功能，它就可以这样子去改变它的最大亮度。像我现在亮度啊就开成只有10%而已，看起来眼睛就比较舒适，也是一个非常贴心的功能。OK， 那今天介绍完我们 LG 的 InstaView 悄悄看变频双门冰箱，像是现在很多新宠物啊，空间没那么大，但你又想要悄悄看冰箱，那这台冰箱真的非常适合你。它综合了 LG 冰箱所有的优点，包括最新的技术，真的很难找到这台冰箱让人不喜欢的点，我觉得真的非常推荐给大家。OK， 那如果对于这台冰箱开箱有任何问题，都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记得订阅表哥频道，开小铃铛，帮我们按赞，支持表哥做更多更好影片。那我是表哥，我们就下周见喽，拜。